经过和澳大利亚的比赛，国足出线的可能性再次降低。毫无疑问，最大的罪人就是主教练李铁，他的战术和换人时机让人无法理解。最近李铁又开始出现高端的操作，在最近战平澳大利亚的赛后，李铁进行了长达32分钟的发言，这可真是他宣泄情绪的好办法。而他也是什么都敢说，比如抨击说主客场没区别的人是没脑子，表示自己是最了解国足和中超球员的人，还再次抱怨不能在国内进行比赛，并狂妄地称如果这两场在苏州踢，很可能带6分回家。他的疯狂行为还没有结束，在结束完发布会以后，更是亲自发微博吐槽。有球迷发现李铁的配图很是厉害，他抹掉了国足赞助商的品牌 logo， 公开放置竞争品牌的产品，很显然他是故意的，让别人知道他的不满。李铁的种种行为引发了足协的强烈不满，足协和国足管理也对李铁言论感到十分头疼，他们非常清楚这些言论引发的争议会给自己带来怎样的负面影响，于是足协删除了有关李铁的各种发言和怪异行为记录。有球迷爆出陈戌源对于李铁十分愤怒，展现出了任何时候都没有的不爽，早知道二者的关系非同寻常，李铁能坐上主教练的位置，陈戌源功不可没，按照时间来看，辞掉李铁可以找出新主教练，即日起至明年1月27日对阵日本队仍有70多天，哪怕要更换一名外教，时间也完全充足，而找一个本土过渡教练时间上更是没有问题。